这上一趟街给我真肚子气！你们这俩明明是土豆，他们非得告诉我是洋芋。哎，那好，咱今儿个都拿洋芋做出土豆味儿，并且让你吃了哈，再也不说它是洋芋了。阿奶，别说了，来，你给我评评理。咋了，子呀？奶，你们气人不气人？这明明是土豆，他们非得告诉我这是洋芋。我才睁着眼说瞎话的，这吃一辈子，这不就是个土豆吗？奶，我说这也是土豆，我今儿给你拿它做个好吃的哈。更可气的是哈，买大的还得配个小的，你们气人不气人？先拎一瓶。这天鸟下雨下的也长不成了。这上回干的这是土豆丝儿，俺还没吃过瘾。咱今儿个做这个哈，比那个还好吃的。这一步很关键啊，把土豆切成薄薄的厚片儿。起了啊，现在放锅蒸，把它摊匀。俺奶烧锅。子呀，你这上街买俩土豆，你也蒸成咋做啊？奶，给你做个洋芋味的土豆饼。这皮跟那个长土豆豆饼啊，这一样的不行啊。哎，那你以前没吃过，我今个给你尝尝啊。我等会儿。奶，你先烧熟，我得去搁把韭菜去哈。那个小菜也得处理的吧？中。奶，这锅该中了吧？咦，中了，铲出来。这趁热啊，把土豆先捣成泥。现在搁这冷一会儿，接着切我的韭菜。胡萝卜倒里边，放点盐、五香粉、蒜香、生抽，再来点香油。这再高端的饭都离不了俺的面，倒面。面和成这样就可以了哈。这洋芋味的土豆饼到底啥味儿，一人都知道了。那你掌握吧啊。好。过热放冰了啊。哎，你今个烧的火好的很啊，一点也不够。先吃一个吧。都好着。这一锅底子多放点，一下子出来完。看看快不快？它都僵了。来，大火烧哈，咱再打个糊涂。好。哎，这可以吃了，来先尝尝。好。子呀，这真怪好吃的，还没自个儿吃过的。来，我是第一次做，好吃不中。来，不烧了啊。这喝个茶的功夫又下雨了，赶快，俺奶吃饭。子呀，你赶紧吃了，赶紧走。好，女友来了。奶，你吃了这是啥味儿吗？这不都土豆都是土豆味吗？这不都是？事实证明，这就是洋芋味的土豆饼啊！别胡说了，赶紧吃吧，下炸了。好好好。